今天怎么都没车啊？下雨天正常啦，等明天雨停了之后，洗车一定会爆满。先去准备一下东西吧。为什么下雨天之后洗车一定会爆满？啊，这你都不知道？下雨天的时候啊，雨水啊会夹带着空气中的脏污落在你的漆面上，再加上啊，台湾普遍下的都是酸雨，所以车子淋到雨如果不洗干净的话，会很容易有水垢跟水渍的问题。那东西卡久了会变得很难清。真假啊？你不是在骗我啊？所以我都建议车主啊，除了定期洗车以外，淋过雨后2-3天内要马上去洗车，这样才能确保车漆啊在漆面啊可以保持在最佳的状态。哦，我突然想起我明天有事，我需要请假一下。啊，你少来这套，明天乖乖来上班。